070-07:31.49秒。左团程序转弯。你好，神舟十一号，你在上面还好吗？上面有外星人吗？我们去问问张百南爷爷吧。咱们和其他这种智慧生命什么时候会相遇？相遇的时候，谁的能力更强？我们对于这些其他星球的这种生命，是一上来就是一种充满敌意对抗的，对我们更有利呢？还是一上来就是大家合作更有利？作为一个种族来讲，你要是没有实力，没有水平，你就是永远挨欺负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应该快速发展我们的科技能力，就是这种星际探索的能力。在相遇的时候，我们的技术不是落后的，甚至应该是领先的。只有这样，才有资格去谈究竟是和平还是战争。太空中有游乐园吗？宇宙那么大，什么时候能去看看？中国有一个三步走的载人航天的发展战略，第一步是实现飞船的天际往返，第二步是建立中国的这个空间实验室，就是解决这个空间站的一些关键技术交互对接。然后现在咱们现在目前正处在这个第二步的这个阶段，第三步的目标建成中国的空间站，在2020年前后，从近期来讲是这个载人航天三步走的战略，是建成中国的空间站，开始长期在轨运行服务，要研究人长期在太空生活究竟怎么适应这环境。我们未来会搬家到其他星球吗？太阳按的宇宙演化的规律，它在大概40-50亿年会演变成一个红巨星，这个时候地球肯定不再适合人类生存，载人航天必须为人类找到我们第二个家园。说这个问题是跟我们每个人的后代都是相关的，人类未来一定要走向太阳系去征服整个宇宙，载人航天实际是为整个人类在买一个船票，为中华民族在买一个船票。只有有了这张船票，我们人类文明才能够延续下去。想第一时间看到这么多有趣的视频，就快点击订阅按钮，订阅视知官方频道。想解锁更多知识，扫描二维码或者打开微信搜索视知，更多新鲜有趣的内容等你来拿。视知，知识看得见。